娱乐至死，金钱至上，一日一更的圈妹又来了。最近娱乐圈又出现了一个因为过度玩梗而引发了巨大的网络风暴。接下来我们就来盘点一下事件的发生脉络。虞书欣和阿云嘎不是好朋友，虽然都是艺人，但是似乎两个人连彼此的联系方式都没有。但是虞书欣在最近的时候，在网络上和自己的粉丝互动的时候开始玩梗了。虞书欣在网络上回复粉丝的一句话是：云蔚山你好，你知道珊姐 C 了之后叫阿云嘎吗？大家虽然都知道虞书欣是在玩梗，没有什么本质的恶意，但是玩梗也要适度。虞书欣此次的玩梗显然是过了火，不只是阿云嘎的粉丝不满了，许多路人也不满了，纷纷开始指责虞书欣。虞书欣在面对巨大的网络压力之下，也亲自真诚地发文向阿云嘎道歉。虽然虞书欣道歉了，但是网友们却丝毫不原谅虞书欣，甚至从此不喜欢虞书欣演的电视剧了。就连虞书欣最近正在播出的电视剧也被波及了。这一切都是因为阿云嘎的身世太悲惨了。虞书欣此次虽然没有恶意，但是 C 网梗出现在阿云嘎的身上，还是令许许多多的网友感觉到不应该。阿云嘎3岁的时候，父亲已经心脏病去世了，从此家庭靠着母亲一个人苦苦支撑着。但是在阿云嘎6岁的时候，他唯一的依靠妈妈也因为癌症离世了。从此阿云嘎和哥哥相依为命。后来阿云嘎进入了艺校，在艺校当中，阿云嘎遭受到了校园霸凌，因为无父无母，阿云嘎被师兄弟们欺负，尤其是练习舞蹈基础的时候，师兄弟们当着老师的面欺负阿云嘎，强行给阿云嘎摆腿开韧带，但是阿云嘎也无能为力。后来阿云嘎长大之后想要考北京舞蹈学院，但是自己连去北京的路费都没有，阿云嘎只能够一边备考一边打工。终于阿云嘎和哥哥凑齐了去北京的路费，阿云嘎也通过自己的努力考上了北舞。但是当阿云嘎奔向北舞校园的时候，陪伴自己多年的大哥突然病倒了。当时大哥在医院危在旦夕，阿云嘎四处求人，四处借钱，但是哥哥还是在病发后的20天后便离开了人世。阿云嘎的身世虽然悲惨，亲人一个接着一个离开。他曾经说过自己已经很少哭了，但是眼泪已经流干了。但是他带着所有家人的希望，创出了属于自己的一片天地。或许如果虞书欣调侃的是其他的艺人，可能不会引发这么大的声音，但是虞书欣却用死亡梗调侃阿云嘎身世这么悲惨的人。所以即便是虞书欣道歉了，即便是虞书欣是无心的，但是他却依旧不被大家所原谅。直到阿云嘎下场回应虞书欣，才给了他一个台阶。原本这件事算落下帷幕了，但没想到虞书欣再次向阿云嘎道歉。尴尬的是，他这次道歉不仅念错了阿云嘎名字，还把人家作品搞错了。阿云嘎的音乐剧叫《在远方》，他帮一部叫《来自远方》的剧做宣传，本人也并没有参演。虞书欣表示期待他的音乐剧《来自远方》，就好比对他本人说非常喜欢你的创造营101，而实际上他在青春有你出道的，拿无知当个性，拿愚昧当天真，就这还有粉丝洗白，说骂虞书欣都得理不饶人，甚至还反过来指责阿云嘎小气、阴阳怪气，没有虞书欣都不知道他是谁。路人虽然有被无语到，但不得不怀疑虞书欣方曾何居心，毕竟他的新戏云之羽因为以微带滑遭到抵制，在最需要热度的时候疯狂拉人下水，也算是一种奇招了。不管这次虞书欣是真蠢还是单纯的坏，故意进行的炒作，用路人的话来说，对于他有这样的事，我感觉不到一丝意外。虞书欣得罪阿云嘎更像是炒作的证据，在于他向对方道歉，很快靠着一条卖惨词条上了热搜。原以为这样热度和洗白效果都有了，结果有人站出来啪啪打了虞书欣的脸。知情人表示，虞书欣是卖惨惯犯，早年间他参加节目可没有那么多的委屈，只要想顶嘴就顶嘴，稍微有点不高兴就让陈建斌和娄艺潇这些前辈处处哄着他，又是非要别人承认他演技好，否则就哭给你看。采访时他还说女同学是蜘蛛精，已经不是1次2次搞雌竞了。虞书欣做精和戏精得不到关注就卖惨的本质，在早期节目里体现的淋漓尽致。这次他又用上了惯用的伎俩，可惜效果甚微，没多少人在吃他这一套，反而遭到反噬，被扒出以往更多的黑料。
有人爆料虞书欣闺蜜演员杨之颖私德混乱，骗婚好几次，怀孕打胎家常便饭之事，富婆人设跟虞书欣一样，假的站不住脚，所以虞书欣和这种人处成闺蜜，被指责是臭味相投的一丘之貉。另外，虞书欣曾在微博公开过黎明镐入住酒店的信息，侥幸的是胡是他最好的保护色，否则放到现在，这种爆隐私的私生行为直接给你骂出圈。互联网是有记忆的，粉丝在实锤的情况下还拿时间线去洗，难道他们忘了虞书欣胡归胡，好歹也算是公众人物这件事了吗？即便这条隐私不是他第一个爆出来的，但考虑到影响力的问题，本人也根本躲不掉被审判的结局。还有更难以理解的是，在元老去世那天，虞书欣居然不懂得避嫌，反而买热搜营销。如果说这又是因为时间线而造成的误会，那么剩下的一件又一件争议，虞书欣跳进黄河都洗不清了。虞书欣最出名的争议要数她老赖之女这件。关于网传的老赖新闻，起始于2020年，虞书欣母亲刘金美被爆出拒还款222万，随后虞妈受到法院限制消费令，虞书欣老赖之女也由此而来。当初听到这个消息，很多人是不敢相信的，因为一直以来虞书欣在内娱以沪上千金形象示人。考古过她 ins 会发现，她从10几岁开始在各大奢侈品活动，跟刘雯等超模合影，与王思聪一起聚会，就连和白富美周扬青也是她朋友，明显看得出虞书欣家境不错。但直到现在，虞书欣家都没把钱还清，父母在老赖榜上牢牢挂着。有人指出虞书欣为上海富家女，不过就是立的人设罢了。虞书欣真实身份是江西人，家里也没吹得那么有钱，要不然她208瓦的日薪，分分钟就能把父母窟窿填了。归根结底，虞书欣还是不想替老赖爸妈还钱。就这样，粉丝还嘴硬喜欢说什么公主出来演戏是对观众最大的恩赐，劝你们不要不识抬举啦之类云云奇葩言论。而实际上，她光鲜亮丽的外表背后都是别人血汗钱堆砌而成。当真相说出来，换来的是虞书欣粉丝的网暴，这是虞书欣最希望看到的画面。她曾说喜欢她的人越多越好，到时候被网暴就可以帮她吵架了。粉丝跟丫鬟一样，主打爱听话的主。然而行走江湖时，还是惹了他们不该惹的人。在粉丝网暴人肉一位受害者时，发现他是中南财经政法大学的学生，最后他们就在当事人学校官博底下一副盛气凌人和煞有其事的样子，要求贵校开除该学生。对此，学校官方感到无比荒谬，直接下场嘲讽他们是一帮乌合之众。自始至终，虞书欣都没有站出来引导粉丝，直到最后粉丝弄得他下不来台，虞书欣才草草道歉收场。这位被网暴的素人还好背靠211母校保护，相反有的没背景受害者就得另说了。他们其中有一位遭到虞书欣转发，这意思不言而喻，粉丝受到偶像引导，开始对受害者发动网暴。一群乌合之众联合骚扰辱骂网暴素人将近3月，粉丝出口成脏，满屏都是不堪入目的字眼。用受害者的话来说，这些话我都学不出来。喜剧的是，这次受害者没背景，遭到网暴后，虞书欣非常心安理得不引导和道歉。虞书欣说她非常亲民时，就跟关晓彤称呼观众为你们老百姓如出一辙。录节目上东北大炕，别人都是光脚，就她穿着鞋上炕，连最基本的素质都没有。吃东西不给钱，想利用名人效应，一句打个广告就完事。看老板那副茫然的样子，人根本就不认识虞书欣好吧？利用特权想要插队，结果被插的路人根本就不惯着他。你是虞书欣也要排队，换作是普通人，可能丢人丢到姥姥家提都不想提。可是虞书欣脑回路不一样，她在镜头面前笑意盈盈说出来，不免怀疑在名人一言一行被放大的当下，她是真没考虑到后果吗？还有在疫情的时候，虞书欣参加完活动没有出示14天核酸证明扬长而去，后面也为居家隔离便去工作。虞书欣一而再再而三使用特权，被封闭管理快搞疯的全民岂能压得住熊熊烈火？虞书欣的口碑早已崩得不能再崩，她能红到现在全靠资本支持和粉丝溺爱。如果说她把作妖的本事放在工作上，也算是将戏精的本质神乎其技了。有了演技做保障，虞书欣路人缘至少不会那么差。
然而虞书欣身上争议剪不断理还乱，就连像样的作品都拿不出。你说他偶像出身，按理说能靠脸吃饭，但是虞书欣却是出了名的九五花四谱之一。无论五官分布还是身材管理，虞书欣虐的不能再虐。尤其是虞书欣的秃嘴和法令纹最明显，整个人一笑起来像极了于正那个死丫头。生秃一曝光，粉丝洗不过就会说这是 P 过的抹黑图，要不然拿甜美滤镜当遮丑布，或者拉三浦下水共沉沦。既然弄不清谁告我姐，那谁也别想好过。赵露思是虞书欣最大的对家，两人一个女版张大大，一个女版于正，彼此经常打得不可开交，胜负难分。抛开颜值这块不说，但凡虞书欣实力上去了，她也有个避免被嘴的保障。但最后事实证明，虞书欣就是一个全靠资本扶持、粉丝溺爱的208瓦。这次她在新戏《云之羽》里演技一如既往备受吐槽，贾子英含是瞪眼，像盲人，没有代入感。如今虞书欣又双若已显出原形，那她还能营销到什么时候呢？毕竟一而再再而三的将外界当作傻子欺骗糊弄，谁还会去买账？在虞书欣的身上，同时还看到了内娱所有流量明星的现状。这些流量明星之所以爱营销，正是因为有解决负面形象的作用。长久下来，他们会不顾及形象，为所欲为。没有真实力的明星，最后只能靠虚假营销来维持虚红。虽然达到了目的，但时间终究会证明 TA 不是唯一不可替代的存在。热度会降温，依赖虚假营销和炒作，迟早会被其他流量所替代。愿这些痴人做梦的208瓦能早点醒醒，不然内娱是真的彻彻底底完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评论，请多多订阅和关注，我会持续为您带来更多精彩内容。